Leo 聊世纪，天天中心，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 今天来看西班牙人对上达达人，这场比赛是 CUP 的阿拉伯比赛。好，这场比赛呢是西班牙人对上达达人，这位抖音阿痛，印象中不是肥龙，所以应该不是肥龙，印象中不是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大约出生点位九点钟方向的西班牙人。那西班牙人呢，它的特色是每研发一个科技有加二十黄金哦，而且兵工厂里面的科技呢，都是不需要黄金哦，就可以直接研发的，可以省下非常多的黄金哦。后期要转大罗马游侠，都是一个非常适合的选项。那城堡时代时期呢，还是要靠西班牙征服者才比较容易打出优势来。那他的垃圾兵来说的话，是三攻三防全部都是满的，大枪兵、战矛兵、大肉马都有。后期还有火炮、火枪的攻速加成优势，后期还有大冲车可以用。僧侣方面哦，则是很强，是全满状态，而且还有特殊单位传教士哦，而且点下银冠技术之后，异端审判哦，可以让这个传教士的招降速度再更快一些哦。所以西班牙来说，算是一个非常全面性的文明。他的工兵单位稍微弱了一些，没有奴兵，所以封建时代不要造太多的工兵，到了城堡时代可能会有节奏上的问题啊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右下角大约四点钟方向，达达人是道特选择的文明哦。那达达人呢，他的特色是吃这种可以驯养的动物，吃的再更久一点，而且拥有免费的拇指环跟安息人战术，让他马共成型速度更快一些哦。那后期的达达人呢，可以打这个抢钱大队、保兵、雀靴，或者是打草原骑兵路线也是相当适合。那他的草原骑兵也算是能打，但是他的骆驼也是很好用的啊，因为他的骆驼呢，可以在城堡时代也可以给到对方极大的效果，尤其是西班牙人哦这种偏马国的文明，有骆驼情况下可以应付比较多样的这个场合啊。那像是达达人的另外一个文明哦，库曼哦，没有重装骆驼，稍微到帝王时代就会有点可惜啊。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两边的阿拉伯地图啊。那现在看到地图方面呢，是道特右边有黄金，下方有果子，前行的两块重要资源量资源区算是还好，这边可以稍微围出来，稍微小围一下，这边直接围上来跟 TC 协防，右边可以围到底。那金矿方面的话是比较尴尬的，两块金都在正前方的位置。这个有点没有那么前方，可能还好。那接下来看一下这个西班牙人，西班牙人这边的黄金在后方，那后方的话没有果子，果子也在前方，石头在后面。那比较麻烦是他的石头两个都在一个偏远地方，自己的主要的石头是也是在偏前方。尤其阿拉伯、不是阿拉伯，这个西班牙人哦，他的城堡也是需要稳定产出的，所以如果石头要在后方的话，只能挖这个副石哦。那看这个地方可不可以直接围到底。啊，透过这个协防，然后这边也稍微围一下，啊，这里也围过来，把这个后面的区域给围好，那这样就 OK 了，有块副金跟一块副石都在后面，可能要先放弃前期的主石跟赌金哦，会比较好，因为这两个东西都是在前期不太好守的位置哈，因为你要围架的话，不能投资太多的资源在防守上面，可能会造成你出兵会有困难，甚至给对方压力不足的问题啊。好，这边西班牙人是时机批点封建时代要打罗马开局，哎，不是罗马，是射箭场。哎呀，又再次证明了我没有看 RP 啊。OK， 这边是补射箭场。哇，西班牙工兵开局，我们刚刚开头讲什么啊？工兵不要按太多啊。结果我们的抖音阿痛啊，选择了工兵开。那达达人这边也是选择了工兵开啊，两边都是工兵开局。那采荒现在是一个人在开采。这边还有一个比较尴尬的地方，是达达人这里是可以吃肉吃久一点的，好，反而是选择了工兵开局，反而让他的这些肉没有办法及时转出兵力去骚扰敌人了，所以比较多的打法还是肉马开局，就是可以希望把自己的资源哦产能最大化，好，给对方最早期的压力。所以现在为什么那么多肉马开局在转工兵呢？也是这个原因的啊。你看这些肉现在采来这么多，反而没有办法尽情的造兵啊。好，那阿痛果然是这样子围，好，把这个阵兵围起来，好，上面也围好。道特这边是布下了毛兵，肉跟木头都有点爆量，阿痛这边的资源量反正用得很极限。好，一级的工兵铠甲跟一级色都点下了。
现在有毛病的话就可以打得赢打打的工兵。那西班牙人这里按两次工兵之后没有再继续铲工兵，反而是转出了毛兵。那待会要思考的是要不要转这个肉马出来打。我是觉得西班牙这个文明转肉马的话也不会太亏哦，就算封建时代点个品种，到了城堡时代转火枪啊，这个西班牙征服者也可以吃到品种的效果。好，这边三个高低反击回去，阿通这边打出了优势，但是道特也转出了毛病的关系，但是也能反击。但是道特的问题是他这边是想要直升城堡时代，连兵工厂都没有投资一级射一级防，好像就慢慢要打回去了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哇，道特这波打得非常漂亮，直接换掉了非常多的工兵，阿通这里没有控兵的关系，直接被道特打出了兵力差距出来，人家直接用少量兵打赢那么多的兵量了啊！道特这边是补下了城堡时代，一技能点完，这个铁牛撒完哈啊！好，剩下少量的毛兵在互打。好，阿通现在有点难受，神时代已经落后非常多。好，这边升到城堡时代，补下第二个射箭场，当射箭场准备要来铲马弓吗？还是要走步弓兵呢？但以达达这个文明来说，走步弓或是走马弓、都是可以考虑的。毕竟拇指环一升城堡时代就有，打弩兵也能吃得到，而且成型速度更快。好，但最后还是选择了马弓路线。这边前期没有落马开局的话，待会还是要补个马厩，点一下品种或是跟踪技术。好，毛兵持续骚扰、毛兵打村民真的是在抓痒啊。好，二级射点下，那有可能不会拉马弓去后面了，可能是直接去西班牙人家里稍微看一下状况。好，西班牙这边直接围死，要是让马弓冲进来的话可能会很难受。马弓出发了，现在右边的毛兵两边还在护头，道特还是想要稍微秀一下操作。那我们的阿痛、也是哈、努力的在做操作，但是时代上还是明显落后了一些。现在道特开始狂补马弓，但是现在马弓资源量不够的关系，有点断断续续的按，甚至也没有资源可以去点品种，甚至连马厩也没有。那待会要不要先去点个城镇中心呢？开个 TC 之类的。但是道特这边是卖石头的关系，所以现在要开 TC 的话，还要再把石头买回来。好，马弓出去，但是现在阿痛不急不慌，后面已经开始挖起了石头。第一个人挖石，那城堡可以补在后面的位置，高地位置，或者是补在这个位置，都是可以考虑的。好，结果是补在左边这个位置，啊，这样的位置更好，可以守到这个边边角角。但是缺点是没有办法站在高地上，可以获得高打地的效果，或是伤害减免的用处。好，那现在看起来这个城堡是能稳定盖起来的。没意外的话，道特待会就是要用马弓来打西班牙的城堡，西班牙征服者。OK， 那阿通升到城堡时代，直接点下了战矛兵。战矛兵点完之后，二级射也点好了。再来看一下这一波，但是已经看起来变身。这边高打低，直接把战矛兵的血量四到点残血，直接贴近拉打，攻速很快，拇指环拉弓速度就是这么的有效率。OK。搞定了残存的战矛兵，战矛兵直接果断回家，点下了二级工兵铠甲，这样子西班牙征服者也可以获得铠甲的效果，因为西班牙征服者算是马弓铠甲的哈，工兵铠甲的部分，所以这边走一个战矛兵配西班牙征服者，在这个阶段来说算是不错的选项啊。战矛兵既能防马弓啊，也可以防对方枪兵，那西班牙这边。出西班牙征服者就可以防对方的草原骑兵或者是雀穴。道特这里是没有开下城镇中心，反而是继续努力爆马弓，马弓数量已经来到了15只的数量，但是现在弹道学也补下，没有第一时间投资城镇中心哦，结果有点尴尬，没有办法高打低一发即获。那么达达人的特殊能力呢，还有这个高打低死的效果伤会再提升一些些哦，所以打打的高打低是非常重要的，所以走马弓路线比较适合，或是走草原骑兵的啊，这个伤害高打低是非常明显的。好，终于补了一个马厩，现在马厩来了，那这里就会有16只的马弓，待会就可以来补个品种啊，或者是跟踪技术了哈。那马弓的成型是非常重要的，现在有这么多的数量的时候，西班牙人的压力就会很大。
西班牙人这边也是提早投资了这个弹道学，这里可能要找个机会点一下二级伐木比较好哈。好，战矛兵继续往下走，地震过来，达达人这里点一下品种之后，先点品种，哎，观念很正常啊。跟之前有观众问我说，马工路线到底要先点品种还是耕种技术啊？觉得品种先点会比较好啊，因为这个马工成型数量比较重要。哦，结果这边进来，达达直接钻烂这个战矛兵，感觉不应该出门的。但战矛兵不出门的话，又打不赢在家里防守的马工。现在阿痛难受了，直接被破墙而入，这里直接死了一大片。马工有弹道学，狩猎聪明非常迅速，杀敌数已经来到了16寸差距。达达这边火枪开始开枪，想要反击回去。战矛兵这边一直被低打高。那这边高打低的达达人相当舒服，伤啊非常痛。好，这边达达人继续转马弓反击回去，马弓这边已经抓掉了非常多的村民。好，继续反杀，现在村民数29-51，奥特村民数明显优势，西班牙没有放弃。这里战矛兵一定要反打回去，多抓一点马弓。这里马弓一直被抓，赶快按一只骑士吧。然后先把西征点掉比较好，有骑士的话打战矛兵其实很有效率的。 OK， 这里直接用村民守尸，但临走之前还是把马弓点掉，这边西征可以再活得更久一点，但最后还是要被村民暴打守尸西班牙征服者。好，达达现在46村对29村，这个刀特的村民数也是稍微下降了一些，但是阿痛还是有点难受。然后按个骑士吧，道特这个骑士是可以按的，不知道他有没有记得自己是有骑士的文明，重装骑士也有啊。好，那现在道特这一波被骚扰之后有点尴尬，不知道该怎么打。但是阿痛也是在家里转出了战矛，有了战矛就可以反击马弓了，马弓应该是有点难受了。好，这里点掉，全部收光。好，西班牙征服者的麻烦之处来了，开始来投射村民，道特有看到。好，这里二级伐木也点下，现在黄金木头都有点吃紧，那村民数现在是差距15村哦。阿通这边已经断村断了4分钟之久，右边的这个 TC。这个墓穴哦，不是 TC 哦，这个房子要继续围会比较好。好，这边再次开枪。哦，这边低打高有点难受，还是要直接上高地呢？好，上高地好了。先射后兵的马弓，近距离靠近，战矛兵发呆。好，看到时候已经来不及，被射掉了，马弓赶快撤离。西班牙征服者现在数量要赶快再续起来，但是现在要续起来还是要考虑一点肉到底能不能稳定呢，因为他现在是三个单位都吃肉，村民跟战矛跟西班牙征服者都是非常吃肉的东西。现在农田可能要多撒一点，但是要撒农田的话需要木头，但没有木头的话就不能撒农田，所以这里要赶快去转一下木头。哎，他怎么在这里伐木？刚被迫出去伐木的啊。好，西征第一时间遇到了马弓，马弓直接反击西征回去。这里要不要先点一下后方的西班牙征服者呢？骑士再往前，继续砍杀前方的战矛兵。战矛兵被打到头破血流，西征回头开了一枪。但骑士的血量实在很厚。好，马弓也在往前。阿聪没有忘记要回头适时的打下后方的马弓，但马弓数量还是很多。西班牙征服者最后是来到了四只，变掉了一只骑士。好，现在阿痛资源量开始稳定了，牧区慢慢稳定。二级伐木要找个机会点，道特的资源已经领先了阿痛大约3000资源。
好，家里的状况目前没有太大的问题。现在刀子是56村 TC 中开始补下了。好，这几只西征过来，但是被一个打打高打低，瞬间收掉了两只西棒征服者，第三只也拿下。阿通这边西征过来，直接送了个一波，被心眼道头给防守住了。把阿通要是刚刚第一波有把战矛放在家里防守，这些马弓就冲不进来，可能机会还是很大。现在阿通聪明树已经差距来到20村，要拉近距离实在是不太容易啊。但是如果不产西棒征服者的话，又没有办法骚扰道头的村民；如果只产战矛兵，只有防守的话，骚扰能力也不是非常足够。好，战矛兵抓了两下，打到了一只马弓。马弓数量来到了19只。好，战矛走到了右侧，看到了牧区收村。好，这里要不要收村一下？这里开始被控住了。道特这边直接马弓大批冲到了西班牙家里，家里直接一个事后不理啊，他就到后面一直射，但是道特没有打算理他的意思。好，阿通也确实在这边站岗，射完子弹就站在地上啊，不理这一坨了。然后后方的战矛兵也是现在没事做，有点干瞪眼啊。他就在等你回来伐木，但是道特早就把村民拉到左边开始大爆挖。现在两边资源量差距来到了快要5000资源了。好，这一波投石车跟马弓要相遇了。投石车这里第一时间没有出击，反而是在等对手有失误的时候才想要发射。好，第一时间想要去点西征，结果两只马弓被战矛点掉了。因为西班牙征服者只要一次集火的话，是可以秒杀投石车的哈，所以这一点道特要特别小心。但这个数量来说的话，应该是没有办法集火的哈。好，中间补了一根城堡。分数差距现在阿痛只差了500分数而已。好，这边城堡直接中到，战矛兵拉走。好，这里20只马弓，上高低，高打低。目前村民数166村对上108村，村民差距40村哦啊，道特的村民数非常的领先啊，但是战矛兵还是换掉了非常多马弓，感觉道特这里一直被对方战矛给压制住，一直很想办法想去把对方的战矛兵给打倒，结果第一时间收掉了投石车。后方的西征赶快输出后方的投石车，投石车还差一发就可以变掉，结果最后方打歪了。但是最后马弓数量还是数量下降到了剩15只，在毛兵防守马弓效果实在太好，投射砸到了一发，好，残血的收掉没有问题。最后战毛兵还是被换掉了5只左右，还是被换的西班牙人完全不痛不痒，毕竟是战毛兵啊，再造就有了。那这边大大人可以赶快转出帝王时代，帝王上帝可以打重装马弓或是转雀靴。这些投石器或者是马弓都是可以考虑的。好，导致这里不产雀靴，然后等升时代。好，时代升上去，现在等的就是啊，上帝王继续走工兵，马弓路线一直线，直接用马弓淹死你。导致的想法，但是是这样子的结果啊。好，两边开始变成开农阶段，现在村民数差距还是40村86对128，但是阿痛直接靠了买卖升到了帝王时代。好，道特点下了一级挖金挖石轮走工兵铠甲，西班牙人则是点下了二级农田，
星际科技打架都在补，大家的观念都很清楚，到底上帝王就是忙着打架，没有再跟你补一些经济科技了啊，直接帝王决战。好，道特这边有个高地优势，三级上还没有好化学，要赶快补，还是要先点重装马弓。好，这里的量可以点重装马弓，果然是要点重装马弓。大家要小心，这个地方不要交战比较好，这里打下去的话一定要吃投石车伤害，但最后还是投吃掉了一发投石车伤害，后方战矛兵又再次反击回去。现在道特这一波不要主动出击比较好，因为现在在生时代是自己有优势，不太需要这么的急躁哈。好，这边再稍微围一下，西班牙人想要把自己的阵地给围好。那现在道特的马弓数量已经成型起来，25只的数量。那这只神旅遭骑士要自低吗？好，自低成功。这里也在继续用烧弹控图，利用时代巨型投石机开始量产。这里的巨型投石机也过来了，准备要来攻城。西班牙人这边升到帝王时代，第一件事情也是升级工兵单位，三级色跟化学。好，这里放一些马弓，直接住进城堡，增加一下城堡的伤害力。道特这里没有打算走血血路线，而是转出了肉马路线也不错，而且达达人的大草原跟踪技术啊，可以让肉马的产生速度非常快速啊。好，这一根城堡应该要守不住了。五台巨头，至少要30几只村民才修得回来，但是西班牙人并没有这么多村民可以修理，果然是失手了。好，这里西班牙人城堡爆炸之后，没有打算马上撤离此地。好，达达开始把巨型投石机往外补。好，落马的部分开始量产起来，马弓有点冲动，投石车没有第一时间输出，但是还是砸到了一只战矛兵。达达人二级马凯点下，准备要出去了。这里是转轻骑兵的关系，不是那么害怕招降。好，直接要绕背去后面抓僧侣。好，一刀两刀，两刀一只，西班牙征服者剩下一只，马弓已经成型起来，攻击力7+411点伤害。西班牙人这时候打出了GG，我们恭喜道特拿下比赛胜利。哇，这场比赛道特的马弓真的很关键啊，尤其是他前面的马弓成型哦，是一个双射电厂，而且是一个极限升级升上去。前期战矛兵还没有点下工兵铠甲跟一级射啊，算是一个相当偷的流程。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那经济的部分是由道特拿下所有的资源上的胜利，生物还拿到了3个黄金，甚至快要赢了1倍啊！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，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请记得帮我订阅，我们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